南部的全罗道不但是当地最主要的粮仓，更是想要了解或体验传统韩国的最佳去处。不管是食衣住行各方面，都充满了有别于首尔或釜山的独特风情啊！根据了解，全罗道的名称来自于这里的两大城市泉州和罗州结合而成，所以此次穿越时空之旅，我们也将从泉州开始，让大家好好感受拥有千年历史的全罗道。是不是很漂亮？这边是全韩国最大、最密集、最好看、最漂亮的区域——泉州韩屋。然后这边呢，现在很流行，就是他们不管是韩国他们当地人啦，包括现在很多外国的背包客、观光客，也会来这边，来这边干嘛？体验韩屋住宿。没有错哦，你看到这边这个整个区域有多少韩屋？然后里面这些韩屋，大部分有些是餐厅，有些是可能博物馆，但大部分你都可以在这边住宿，所谓民宿的样式，好不好？今天先让你们看看我今天要住的这个韩屋的样子。我自己本身觉得这栋特色在哪里？你看，有没有看到这红土？这种，哎呦，这一块还掉了，哇，这一个真的就非常非常的有感觉，红土哦，然后瓦片这样，啊，哎呦。这门是这门是这样是正常的吗？这样开好忙哦，开门好忙哦。哎，欢迎光临，来，哇，哇，好漂亮哦。是不是真的很水很有味道啊？话说泉州的韩屋村位于泉州市丰南洞与孝洞一带，一共有800多间的传统韩屋聚集，规模相当庞大。如果不了解的人踏进来，真的会以为穿越时空来到古代的韩国。而且听导游说啊，从外观上来看，韩屋最值得欣赏的莫过于就是屋顶呈现出的曲线，从屋脊的一角微微向天空翘起，这不但是韩屋的特征，也是它的韵味之所在。不过除了外观之外，里面当然更是精彩哦。안녕하세요，老板娘，哇，안녕하세요，哇，안녕하세요，哇，so beautiful. Thank you very much. Oh, this 最传统的韩服。Welcome. Oh, thank you. Can you show me my room and introduce your house? Yes, I need this room. Okay. 来来来。哇，这种感觉很像在韩剧里面，有没有？ So this house you build this? Yes, my house is age is 75 years old. Okay. 我们再看一下里面的。哇，哎，这个包括连里面全部都是用红土这样做的，这个连地板这边也都是。哎，그래서아토피에도좋고잠을깊게잘수가있어요。哦，哎，他说用红土这样做这个，然后你有皮肤过敏啊，皮肤不好啊，躺着它就会变好，真的假的？我也有一点痘疤，不知道会不会好起来？哇，好酷哦！然后这个是纸吗？예안에이황토가보이고它本身就是一个美感的问题。第二个部分呢，就是假如说这里的那个潮湿啊、干啊，这个时候它有吸收的作用。这个里面呢？这个里面是化妆室。哦，本色的厕所。哎呦，哎，这边真的很舒服哎。原汁原味的韩屋建筑，连老板娘都盛装穿上传统韩服接待，就知道泉州韩屋村要带给大家的传统氛围绝对不是说说而已啊！听老板娘说，韩屋大致分为里屋和色狼房。里屋因为是女性居住的地方而设有闺房，色狼房则多为男性使用的空间而设有书房。韩屋主要便是依照男女生活方式来区分活动空间，虽然房间里面看起来陈设相当简单，不过可是处处有玄机啊！因为像我们一般台湾，我们都习惯睡床，
那最多有些人去体验过日本的，他们的什么那种榻榻米那种，但是在韩屋，像你来如果来这边住啊，重点就是晚上像这样子，我们要怎么铺这个床？你搞不清楚对不对？你也不可能是直接睡在地上吧？是直接睡在地上吗？不是。那个一会儿铺过怎么下？棉被要要铺的嘛，对不对？对对对。啊。这个铺过。啊，这个是铺的。啊。感觉很像被子，有没有？搞不清楚，你会以为它是被子。这个是直接铺在地上，然后这个是枕头。啊，这个是被子。哇，这样就很有韩国。我们平常看那个他们那种连续剧，有没有？妈妈就窝在里面，然后生气的时候就窝在里面不出来。如果比方说我来这边睡啊，外国人来这边住，你怎么分铺在地上的跟盖的？好무겁고이거는더가볍고더크죠重的放在下面，轻的盖就可以了。그리고여기벽에속은메밀을씌워被子跟这个底部真的重量有差。韩屋的另一项特色就是温炕房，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地热啊。因为韩屋主要是坐在地板上的一种生活习惯，所以地板下都设有温炕。古老的温炕构造是在屋外设置灶孔，只要在灶孔内点火加热，就会让整个房间的地板变暖，所以冬暖夏凉也是韩屋的最大特色。来到这全韩国数一数二的韩屋小镇，好玩的地方可不止如此哦。哇，哎，我觉得这个区真的很厉害，全部都是像这样子韩式的建筑，结合就是现代的房舍的感觉。然后里面这边很多来这边一定要体验什么，就是除了传统的韩屋嘛，然后吃吃喝喝以外，像这种韩服，一进来就感觉像是来到剧组，然后你在服装间随便你选，这种就是平常我们看那个韩剧啊，他一定会戴的那种帽子，就是这个样子。这应该已经是给小孩子的。这应该给小孩子。这边的服装是穿了以后在这边拍照不能穿出去的。打发烧哎。哦，所以我可以穿了出去这边晃一晃逛一逛。哎，我说实话哦，他们这边租借的质感质量很好，这个也很漂亮，这很像那个书生，我们那种书生。哎呦，哦，可以哦。哎呦，这个好看哎，这个是算是什么身份？这么好看的居然是一般的贵族，有趣了吧？哎，各式各样的韩国 style 服装，从古到今任君挑选，还有帽子、鞋子、腰带、头带等等各种配件一应俱全。如果不知道怎么搭配，也能请工作人员帮忙，保证能找出最适合自己的角色风格，让自己也成为古装韩剧中的最佳男女主角。等到换好，感觉怎么样？我自己这样看，看不太出来感觉啦，就是自己看，总是还是会觉得，哎，好像有点怪怪，但蛮特别的。看它这个配色很漂亮，但我听后来听他们讲，它这个现在配色当然也不是那种完全按照以前古代的配色，就是现代化现代版，蛮好看的。然后包括鞋子也都一整组的。不是小刚，我爱臭屁呢，嘿嘿，精心打扮之后是不是真的有点古代贵族的 feel 啊？而且还能到大街上随性逛逛，风情十足的仿古街道，一点违和感都没有啊！时光一下子好像倒退了几百年，也难怪泉州韩屋村成为近年来韩国最热门的拍照打卡圣地。来到这边呢，马来西亚的这个巴西布兰邦，然后他们这边呢有一些新的算是观光景点，开始慢慢的蓬勃发展起来。我自己讲，我不是很了解，我们问了这边的村长夫人。夫人你好。你好。夫人好年轻哦。你好。夫人你好。所以这是村长吗？不是，村长在下面。哦，
吓我一跳，我想说哇，村长夫人夫妇很年轻啊，是我们村长夫人。村长夫人跟我们介绍一下这个你们这边巴西布兰邦最近开始热门啊，开始观光客都会来这边玩一些什么？通常都是最主要的客人就是喜欢天空之镜拍照。你们是有天空之镜啊？对呀、啊，那个不是南美洲那个玻利维亚才有，不是马来西亚也是有的。马来西亚也是有天空之镜，我蛮好奇的，因为想象中你去随便找，你网络上随便设计一下那个天空之镜，你就会知道玻利维亚那边是很漂亮啊，整片整片盐湖嘛。玻利维亚是整片盐湖，马来西亚的天空之镜是由黑沙组织的，它不是每一天都看得到的。所以它是一天只有两次，一次。为什么不是退两次吗？它退两次的时候，还一次有可能已经在那个半夜的时间里面。对。相信说到天空之镜，大家一定不陌生。其中最出名的算是南美洲玻利维亚的乌尤尼盐湖。没想到马来西亚也出现了类似的奇景，而且听村长夫人说，这还是最近才发现的秘境，因此吸引了不少人前往一探究竟啊。海豚呢？两只，它就在我们船旁边。刚才想说船长到底在看什么？越开越慢。哦，有，三只哎。其实有三只哎，哎，五只，刚才这边三只，这边两只，过去了。也太幸运了吧！在搭船前往天空之镜的路上，竟然让我们碰到一大群海豚，伴随在船边悠游，就像在欢迎客人一样，也让我们越来越期待天空之镜的美景。就在20分钟的船程之后，海中突然出现一处奇特的浅滩。你看到现在下面，你看光看这样水，你会觉得好像蛮深的，可是旁边有没有踩下去踩在脚踝上面一点点？这个位置，这是船，为什么呢？如果它不退出来，会卡船哦。哦，这越来越涨退潮了。可是你可以看得到这边的海的颜色，跟后面我们刚才开过来的颜色，它刚好一条线，所以这边应该是比较在海里面地势就是凸起来的沙洲。这边真的是海中央哎，马六甲海峡的海中央，但目前还看不出天空之镜呢。目前看得到他们站在海上面。现在太阳，今天太阳其实还蛮 OK 的，整个天算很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他们现在海就是我一直往外海去退嘛，对，一直推着去，推到剩脚板，像这样子站着。其实你可以看到，它下面有些脚大概水直到脚踝这边了，就是说它从这边退起。现在才刚开始退。对，我们叫做船头位。船头位。船头位。看到他们都在八位吗？他们都是有自己的摄影位置啊，对。所以他拿那个板子就是站那边，就这个奇怪是他们的。就这一期就是他们。就待会呢，我们这样子接着去，然后我们要拍的就是外面的外景，没有人，这个肯定啊。现在说实话，海面上看不出来天空之镜，看不出来啊。对，还浮着一片的薄薄的水了，过后呢，你就看到影子了。看到黄色的影子吗？我现在看得到一点点。现在看得见，它推不够，它推到完过后呢，你看到有水的地方对吧？就像人跟人的倒影出来了。对。原来马来西亚的天空之镜其实是一处位于马六甲海峡中的一个沙洲，叫做沙沙兰海滩。大多数的时候它都是深藏在海面下，通常每个月只有两次，农历初一及十五期间，因为海水大退潮而在海中央浮现出浅沙滩，因此也被当地人称为秘密岛。你要拍漂亮之前要布置，对不对？对呀、啊，要把它不是说站在这边拍就好了。那是一定啊，肯定要布置一点。OK， 对，好，我们在这个方面，我们要找一片，对吧？对，找一片。然后呢，你看到这边一些微凸不平，因为它浪来的时候，对吧？然后我们就把它用水这样慢慢扫平它，扫平，但扫了，对吧？它就平了。
待会就平了，让你去杀。你确定这样是平的吗？待会你只是把水弄浊以外，我不是。你看到那个沙吗？它是 U 沙，你看啊，我给你看，它是 U 沙，对吧？对，很细啊，细啊，很细啊。你用手这样轻轻这样一推，它就平了；再一推，它就平了。然后推了推了，它就累积水了啊。看啊，我们得推卸一个范围。嗯，对。它一平到底为什么？推平呢？你们看。这样排气的效果对吧？那条线会比较幼。哦，对，哦，镜面效果会比较好。那现在已经铺平它了，对吧？这样就算铺平了。OK， 对，还有一个布置位置，就是我们必须得让洞累积水，让洞累，就是说一个范围累积一点水才有效果。就我们可以用手就这样子挖，对。就是说这样。那这个用意到底是什么？这个用意呢，就让它累积多一点水，我不需要一直换位置。就是说我这个拍摄位置对吧，嗯，我可以拍摄到你们直接刚好结束了，它不会干掉，如果是干掉的话，哦哦，不然它退潮它就会一直一直，嗯，水就越来越低，水就越低啊，这样子是，对，这跟我想象中的天空之镜，我以为是一来它就已经是整个海面镜面都不用去理它，它就可以拍出那个效果，没有啊，肯定是要去的。这绝对不是陶家波，就算是玻利维亚的盐湖，如果没有下雨的话，拍摄出来的镜面效果也是相当有限的，所以水绝对是最重要的因素。不过相信大家也跟我一样，看到现场这么多的人潮，难免会觉得有点失去秘境的氛围，到底拍摄出来的效果又会是如何呢？现在 Michael 变摄影师了，他在调整那三位观光客往前两步位置，往前这么近啊！你可以看到现在我们 setting 好的，嗯，对呀，啊，这个区块好不好？因为你可以看到旁边啊，基本上都已经快要没有水了。这个是为了防止光你看不清楚，是不是？啊，对，防止光也要帮他们遮光一下，因为拍出来效果呢，如果是太阳晒着太阳，对吧？你只是拍到光罢了，不会拍到会爆掉哦。OK，对。可见天灰灰的白白的，灰灰的没办法，没有蓝蓝的，没办法哦。看到你幸运不幸运，有时候来的时候幸运就有蓝天白云。你们往前来一点，不要太远。好，停，一样，你跪下来，你站稳它，那只脚，左脚。我要差这么低拍啊？对呀。蛮期待拍出来的样子，因为头要太高。你现在这样看，头要太高点，真的完全无法想象这跟天空之影有什么关系。看一下，哎呀，感觉很暗。哎呦哎，这样看起来真的天空之境界很广泛的感觉，啊，感觉你是就是整片全部都是像这样子，素油，没想到在 Michael 巧手布置跟指挥之下，天空之境的美照就出现啦。不过他也提醒大家，记得穿得越鲜艳越花俏越好，拍摄出来的照片才会显眼，而且他们还会根据每个人的身体状况，贴心的替大家设计各种难易动作，保证越拍越有趣。这样子，嗯，跟着哦，嗯，这样子，一二三，然后呢，我这边喊一二三，对吧？嗯，打开就好是是啊，对，把手脚的打开就可以了。哦，好，先撑着是。OK， 对，一二三。OK， 好，拍到了，是不是很困难当模特？不会，简单。哦，哎，可以耶，看到吗？无博，像小刚我就适合拍 S 级高难度的照片，还有像是跳跃啦、摆正啦，只要你想得出来，他们通通都能拍给你。也难怪天空之镜会成为马来西亚最热门的景点之一。现在准备要拍一个动态的形式。所以你看我一开始讲话，后面就不敢讲话，不然后面一直，就是这样啊，就那样，到怎么弄啊，都搞不太清楚。但我们摄影师等一下弄出来，你在节目上就会看到这个效果，蛮有趣的。有些人可能在网络上影片已经看到过了。得退三步先。退三步，往那边退。好，对，好。我代替了。好，停。好。一二三就开始了，好不好？好。然后我说恐龙来，到最后一个过了，对吧？我说恐龙来，你们才跑回去，好不好？对。好，等会啊。都是慢慢的啊，动作我们都放慢放大。再走远一点，哇！你可以看到现在这边超奇妙的，全部都已经是沙滩嘞，感觉海在那边，我们这边不是海。对。一二三。
相信这一段大家一定看得莫名其妙，没关系，再给大家看看完成版就一目了然啦。是不是很有趣啊？所以如果要来天空致敬之前，不妨先构思一些有趣的影片或照片，把道具准备齐全，一定能拍出更丰富更有创意的内容哦。其实你可以看到现在退的范围已经非常大了，快看不到边际了。好，小敏，对吗？相信至少有50座足球场，因为你跟这边都看不到边际。你看有团体照啦，然后有各式各样的道具啦，然后你也可以玩一些网络上人家的桥段啊、哭手啊、搞笑啊，什么都可以，反正你想得出来。那我觉得他们这边你想得出来，他们这些摄影师都很好，都会尽量配合你，然后找出怎么样把你拍到最漂亮。人家拍什么？啊？拍恐龙。导演的意思。红色一波帅哥打哈，拳头。打。很好吃。你看看，连我们的摄影师也拍得不亦乐乎，就知道旅行是不分职业、不分年龄，最重要的是打开心胸，享受过程中的趣味、惊喜、感动，创造属于自己独有的旅行体验，就是一趟最成功的壮游。我们常说出门旅行不止放松心情，更是透过玩认识世界。这一次啊，第一点小组走访古巴，完全大开眼界。这一座建筑于18世纪的哈瓦那大教堂是古巴著名地标，除了是巴洛克建筑的典范外，也是哈瓦那最精致的教堂之一。建筑师大量使用珊瑚作为建材，所以仔细观察的话，还能在石墙上看到海生动植物的化石。不仅如此，教堂正面两侧的钟楼彼此不对称，也是一大特色。罐头。周遭呢有非常多的画家、艺术家、音乐家在这里进驻，当然呢美食呢也少不了的。OK， 哇，都很好看，今天天气非常好。OK， 我们在买画。当地的画家啊，手绘的画。好了，我买到画了。相信我，走在这里完全就是一种享受，不管在视觉或听觉上，绝对会被附近的街头画家或是音乐家给深深吸引。五颜六色的画风搭配拉丁音乐的氛围，难怪连大文豪都对这里流连忘返。去哪？现在我们今天要去五分钱酒馆。这个酒馆有什么特别的呢？这个酒馆呢是著名的大文豪海明威当年在古巴生活的时候最喜欢来的一家酒馆。哦，真的吗？海明威。海明威。我们再过来一点看一下，因为游客真的非常非常多。当时呢在他就是在这边来这家酒馆的时候，最喜欢点的一杯鸡尾酒是名字叫做莫吉托。嗯哼，对。然后这个莫吉托主要是以朗姆酒为基酒，然后调制的一款鸡尾酒，然后加一些薄荷叶啊之类的。哇，这个莫吉托在这个五分钱酒馆前面喝特别有感觉。古巴人常说他们有三神：真神耶稣、革命之神切格瓦拉和财神海明威。至于为什么称海明威为财神呢？我想看到这么多游客前来朝圣，答案想必一清二楚。而海明威当时会爱上古巴，就是喜欢这里的热带风情，享受在哈瓦那钓鱼、写作、慢活的日子。来回造访数次后，最后决定在这定居，创作出《老人与海》以及《战地钟声》等名著。对许多书迷而言，在他钟爱的酒吧喝杯 Mojito 不止过瘾，跟着他的脚步到家里坐坐更是必访之地。
我相信大家都应该听说过《老人与海》这个世界名著。在1939年呢，至1960年，海明威在这个地方花了4个星期的时间，完成了《老人与海》这一个世界名著，并且拿到了诺贝尔文学奖。是什么地方可以让他这么有灵感呢？我们来外面看一下，不能进去，只能在外面看。大门这样一进去，会看到很多鹿头，表示海明威这个大文豪非常喜欢打猎。重点是书非常的多，他的贸易间，很多双鞋，这边看一下。哦，这里也是蛮有感的。哇，他房间是这样，哎，真的很多书哎。9000册嘛，对。哦。总 total 小陈说有9000本。9000本多。他连桌上都是猎枪哎，真的很难打猎。没关系。哎，真的还有子弹。虽然不能打猎，哇，这个牛，哇啦。这里应该是他家人的房间吧。推测啊，应该是他家人的房间。这餐厅一个大的画，重点是还是有很多动物的那个装饰。你说他第四任老婆将这个布局捐给还给卡斯楚？对，就是捐给古巴政府嘛。然后因为卡斯楚，一方面是因为卡斯楚跟他私底下交情很好。对，一方面也是出于对这个作家的尊重，所以说把这个房屋呢作为一个博物馆而保留下来了，然后维持了以前的所有的他居住时期的原貌，没有去破坏它。其实古巴让人惊奇的不止处处和历史靠近，懂得好好生活，好好活在当下，我想这就是古巴的魅力，不是吗？身后呢，这建筑物是非常非常著名的。想要了解最 number one 的人事物，就跟着我张迅杰。要说到俄罗斯，那就绝对不能不提到它的前身苏联。身为当时世界上最大的国家，面积横跨欧亚两洲，广达2200多万平方公里，足足是600多个台湾的大小。然而却在1991年后，慢慢分裂成俄罗斯、白俄罗斯、乌克兰、波罗的海三小国、高加索三小国、中亚五国等等，共15个国家。俄罗斯也因此由共产的社会主义转而走向资本主义，所以来到这个全欧洲最大的首都莫斯科，早就没有共产时期的肃杀气氛。每年全球更有高达1000万人次来到这边旅游，而我们所在的红场，就是认识俄罗斯最好的开始。广场的广场面积也不这么大，只有9万多平方米，这不算大。OK， 从北到南有900米，从东到西有130米。是红墙是我们的莫斯科基本上比较古老的一个广场，已经有500多年的历史。红墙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的是不同的建筑群，最老的是莫斯科克里姆林。不要说贡，很多说中文的朋友都说是克里姆林贡。贡，宫殿吗？不是宫殿的，克里姆林是就是内城城堡要塞的意思。刚开始的时候，我们所有的莫斯科人都住了在克里姆林里边，所有的古老的俄罗斯的城市都有一个城堡，都有一个要塞，这个要塞就叫克里姆林。没有，早期俄罗斯的克里姆林就像是古代中国城池的概念，所有的人民都在克里姆林的城墙保护下生活。现在则是当地政治、宗教、文化的中心，总统府也设立其中，更享有世界第8大奇景的美誉，与周遭的列宁墓、历史博物馆、吉姆百货等等历史悠久的建筑物，成为莫斯科最著名的景点。
这个是莫斯科一个地标，俄罗斯的一个地标，很有名的大教堂，就是圣瓦西里大教堂。十六世纪中的伊凡雷帝，伊凡四世来建筑了，为了纪念他去白卡上看过，跟莫斯科大公国联盟在一块，为了纪念这个心理，有没有就像冰淇淋一球一球的，然后糖霜这样子，很甜，很幸福的一个感觉。相信来过俄罗斯的朋友一定不难发现，这里的教堂多数都有明显的洋葱头造型，主要是因为俄罗斯人大多信仰东正教，而宽扁圆顶的土耳其圣索菲亚大教堂曾是东正教的总教堂，所以圆顶建筑便成为东正教教堂最大的特色。又因为俄罗斯冬季严寒漫长，为了让教堂的屋顶不容易积雪，才又在设计的时候将圆顶抽长，下端缩竖，于十二世纪发展出独特的洋葱头形状。不过接下来另一位好友莲娜将带着我们由红场出发，利用莫斯科绵密的大众交通工具网络，看看这个欧洲最大的首都怎么玩才过瘾。其实参观莫斯科的时候是一定要对去参观莫斯科地铁。这是地铁站，这是地铁站，这么漂亮的地铁。其实莫斯科地铁也不是最大的，世界上不是最大的，也不是最深的，但是绝对最漂亮的一个地铁。而且这一次呢，我们这个雷定是特别哦通报上去，发下了一些就是拍摄许可，那我们就有大机器哦，一些非常专业的机器。可以进去啊拍摄，因为等待两个月，对啊，我感觉已经没戏了。昨天晚上打电话了，哎，可以了，现在你看哦，像大家可能在网络上看到的，都是用这种哦小台的哦 GoPro 啊，有的没的。说到莫斯科地铁，是全世界使用率仅次于东京的地铁系统。一年超过20亿人次在地底往来穿梭，又因为建筑风格华丽壮观，超过200座车站，有40多座为文化遗产，而被冠上平民地下宫殿的美名。所以搭乘地铁由莫斯科，除了方便快速之外，更是一趟艺术文化之旅，可说是鱼与熊掌啊都能兼得。来，我们先买票哦。OK， 这有55，一个人55卢布。OK， 然后放钱。一个人55块卢布，那是可以坐到多远呢、啊？无所谓，可以一天只坐地铁都。OK， 你买反正就单程票，你就是坐到爽，看你哪一站下车。很便宜啊，对啊，大概20几块吧，20几块台币，一个人的。对。啊，这是应该我两个人。对。那这个呢？啊，这个是不用卡，地铁卡。就类似我们的悠游卡的概念哈，钱都不够了，然后再进去补这样子。用这样的卡就便宜了，打折，贵，抓30磅。对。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一站，在这一站，所以用这个环状图呢，可以感受到莫斯科它的一个地理位置。我们现在在这边，有没有？然后像通常都说什么一环啊、二环，对，总共两环。然后三环，然后慢慢的往外拓，这边就是蛋黄区了啊。莫斯科地铁它总共有260个站，总共440公里，16条线。大气。不管你的目的地是下一站、下下一站还是最后一站，进出地铁一次就是55卢布，使用当地悠游卡更只要38卢布。对于没有时间压力的自由行背包客来说，绝对是超值又划算。上亿人摸过了这只金鸡，啊，听说会带来好运哦。还有一只狗。这是真的一个人。这真的一个人。总共有20个人的雕像。就这里吗？对。就这只狗。Hello， 你好，给我们带来好运吧。哦，来，观众们帮你们一起摸一下。没错。莫斯科的地铁站每一站都有其特色，就像我们所在的革命广场站就由近百座真实人物的青铜雕像所组成，而借由触摸雕像的特殊部位许愿，更是当地流传已久的习俗。不仅可以摸鸡摸狗，但不能偷鸡摸狗，就连摸彼得大帝的左右手啊，都能求财求权。快点，他关门很快，快点，
The next station is Tverskaya.听莲娜说，参观地铁最好的时间就是假日的上午，因为没有上班人潮的压力，在车站里面啊，你可以慢慢欣赏，好好拍照。乘坐地铁的时候啊，也比较舒服，不会被挤成沙丁鱼。不过，在抵达下一站必造访的车站之前，莲娜特别提供她的私房小点，让我们解解馋。I'm Misha, nice to meet you. 你们这边有可以让这个我们客人试吃的一些点心吗？我们来看一下哈。Здесь у нас корюшку горячего копчения, палку с холодного копчения, корюшка маленькая, тоже горячего копчения, салата горячего копчения и скумбрия холодного копчения. 我们来先试试这个比目鱼哈。哇，非常好。你知道你们这个烟熏是用什么样的木头在烧吗？白桦木。白桦木。他拿给我看吗？就是这个用哦，烟熏是用这个木头烧的。OK， 有，反正就是这个木头的这个香气味哦，真的非常非常棒。不同于我们的传统鱼市场，当地卖鱼的地方比较像是小型的超市，而且大家可别小看俄罗斯的熏鱼哦，采用自然风干及白桦木熏制，闻起来香气浓郁，入口却清爽不油腻，还曾被总统普丁当成国礼赠送给外国领袖。哎，如果来到这里没吃过熏鱼，那你千万别说你到过俄罗斯啊。来，大家想象一下，它是海鲜，然后做成罐头。我们来买一个580克的，它像它这样一罐呢，然后要价3400卢布。哇塞，这是我这辈子目前看过最贵的鱼罐头。Christina，sorry， I want this。这样，我先表给你们看哈，把你遮住。来。猜一下，3400卢布，里面会是什么好料呢？来，各位，我们一起来开箱哈，来，猜猜看哦，想象一下，它是海鲜，来，啊，来喽，哇塞，这个味道太正点了，来啊，你们准备好了哦，3400卢布哦。超贵，好，富豪级的享受。来了，各位，这是什么？贝塞，帝王蟹啊，各位！战斗民族九四狂啊，帝王蟹脚，他们竟然制成如同腌制品一般的罐头贩售。嘿，相信大家也跟我一样好奇，这样罐装保存的蟹脚真的会好吃吗？因为它其实已经密封一阵子了。哇！因为它是算腌制品，所以呢，我觉得他们有加了一些哦，属于他们自己俄罗斯当地的一些香料，很特别，值得3400卢布，贵，这贵的有价值。
重点是呢，什么 Christina 微博知的。我吃完呢就有一个感受哦，就是我很想对我们这个美女店员 Christina 说，我说，他说什么？他害羞，真的吗？你看，你看俄罗斯女孩害羞的那种，哎，她真的脸红了，她真的脸红。你有男朋友吗？我弟弟，他结婚了。结婚了。你结婚了？你有小孩？我是一个人的。几个小孩？一个。一个小孩，你几岁？21岁。21岁一个小孩。是的，你没有听错，俄罗斯的女生如果超过23岁才结婚啊，就已经算是晚婚了。所以想和他们交朋友，一定要先打听清楚，才不会跟我一样这样闹笑话了。哎呀，好了，言归正传哈。没有想到这个蟹脚啊，看起来鲜嫩多汁，吃起来也表里一致，鲜味和弹性都不输个很牢啊。1000多块台币也算是花得有价值了。接下来我们再度搭乘地铁来到莲娜口中，参观起来 CP 值最高的胜利公园站。这是1812年俄法拿破仑战争的一个故事。在这个画上面我们能看到在中间蓝色的衣服，这是库图佐夫元帅。在他旁边有好几个也是俄法战争最伟大的将军。为什么他们在这里描述他们正在开会，做一个很难做的决定。对。这个决定是什么？烧掉莫斯科。烧掉莫斯科。亲手烧掉莫斯科，为了救整个俄罗斯。超过5米高的马赛克大壁画，鲜明对比的用色，让人一次看到俄罗斯的艺术历史。不过除此之外啊，胜利公园站还有一个特色，更是所有地铁站中的 number one。现在呢，我在全莫斯科最深的地铁站，先不要过去，感觉一下就好了啊。70多米啦，啊。73、76左右。73、76左右，哦。会做那么深，就是有跟以前就是把它做成防空洞的概念是一样的嘛，对不对？概念是一样的，但是这个地铁站比较新的。Hello， 这边。哦，有没有？有些人呢，还是很热情的。莫斯科的地铁站在最早设计的时候啊，当然都有考虑到军事还有防空的用途，哎，才会挖到如此的深度嘛。没有想到现在却成为观光客必访的卖点之一，加上大圆灯的点缀和当地人迎面擦身而过，反倒有一种异国情调的特殊气氛。只有抱持开放的心态，才能在旅行中增广见闻，获得更丰富的知识和生活经验。